数值地形测量。我想这数值地形测量，我们念书的时候开始慢慢有数值地形测量的技术嘛。我们以前最早使用的是平板，平板的话我们轻松一点哈。以前虽然施老师在这边，所以我这边还是要做一个这个叫做 confess 一下。我们以前做施老师的那个建教合作的时候，都会被测量队的那个学长带到，反正到外面去补测那个地图。学长就说，当你拿到这个平板的时候，你不需要到现地去测，你就跑到高地去做登高望远法。你就在高地部分就可以完成补测，所以这是我们那个年代，基本上你要靠纸笔去把那个地形地物把它补测，或者是把它绘制出来。那你现在所谓数地形的这个测量的话，你当然就是其实概念还是一样的技术，但是你可以直接用电子设备，像现在电子平板就可以帮我们协助做这个东西。所以基本上你还是去做地形图的测绘，但是你使用的这个比较算是数位化的一些测量的工具，所以相对来讲，这样解释起来会。江海伟的头发都翘翘的，所以基本上就不用登高望远法。是啊，好不好？然后另外我再做个补充啦，我们那个年代做总实习是在，你们都做过总实习啊？做总实习的时候是在虎头皮，有没有去过？没有。虎头皮我们那一年我们的组长他的技术不太好，我们抽签每次都抽到最烂的签。所以虎头皮那边有一个公园，那我们那时候就负责画那公园的地形地物。那时候我们那同学有个同学叫卢浩，他就很聪明，这边可能有人认识。他说：“好吧，既然要里面画，我们怎么画呢？每个公园前面不是都会有一个那个示意图，要站在示意图前面，你用电子平板用登高望远法的意义把它画出来。”对啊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。OK。有过，当然有过。OK， 好，因为那公园是新的啦，所以以前没有那个资料，所以老师可能也没有很仔细。OK， 大概就，不过这是错误的示范，OK， 大概就这样吧，好，谢谢。